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三月十四早起新闻，我是麦尚盈。头起先，咱要来关心的是台南市三重区有一间在做汽车零件的公司，伫个昨暗，敢那是因为咧作业的时阵，有阿鲁米的气呐熊熊喷出来，去牵着两个男性的员工，其中有一个人头壳重伤，当场死亡，然后另外一个人是倒出过，敢那是窒息，送病院急救。台南市消防局在昨晚接到报案，说在山上有一间做汽车零件的公司发生工安的意外。消防人员来到位发现，说好像就是因为在作业的时候轮子飙起，24岁男性头壳重伤，当场死亡，另外一个50岁男性好像是倒手骨窒息，紧急送去柳营的基美病院来急救。好，另外，咱要来关心的是苏丹红事件，高雄地方法院昨昏针对丁展公司一个姓李的负责人，甲伊前某的阿姐，也就是姓吴的女性，第二届来开庭。法官认为讲，这两个人有重大的罪嫌，惊因会走去，所以裁定受押禁见。拜三透早，丁展公司负责人姓李的弟兄，在律师陪伴之下等开庭，因为高雄地检署针对连续在内三人弄交配的代志提出控告。高雄高分院发回电影更新裁定，分别在早起十点到下晡两点开机押庭。法庭认为姓李弟兄罪嫌重大，有多方嫌疑，而且也有其他人加证据要调查，裁定受押禁见。犯罪嫌疑重大，且有逃亡之余。且本案尚有其他人员及相关证据待查，李姓被告有勾串湮灭证据的可能性，故有羁押之原因。委任律师对结果表示遗憾，表示胜利弟兄认为验出苏丹核产品含量正微量，无清楚安怎去拍掉，公司也无添加过，法院裁定受押禁见的结果已不服，被提出控告。至少我们要说明的时候，他昨天确实没有失联，已经把那什么，他昨天的电话记录都提供给法官了啊。但是法官还是认为有串事，我们加以尊重啊。羁押的部分会抗告吗？他当庭就表示要抗告了。身体代伤进程因为固定定数不合法，被当庭释放。高雄地检署回应，警方是照检察官指挥固定，固定拿在时阵明确提示股票的相片，在被告同意之下，无靠巧合到阵走到分局，经过提示股票正本了后，完成固定停诉，该规定并无违反。仅以执行人员于拦获被告时，未当场出示拘票正本，即认定本件具体程序不合法，而将被告释放，其裁定理由难为无瑕疵。本属深感遗憾。向检控告了后，成功羁押姓李弟兄甲前某的阿姐、姓吴的负责人，另外一个姓谢的评管人员，随时间告重开羁押庭。记者综合报道。好，针对这个苏丹红红坡事件，署即马对即马开始会加强边境的管理。那准是验到苏丹红，无论你是产品，那是这个厂商，全部拢爱禁止进口。国民党团就跳出来批评，这是安的政策完全拢无路用，所以要求卫福部长甲食药署长拢总爱落台负责。按底案无这苏丹红辣椒粉的代志，愈闹愈大。除了辣椒粉、沙茶酱之外，其他亲像是虾味鲜这款细小啊也受影响，甚至连六军的奥坤指挥部货色供应中心也掉标。国民党立法院党团第十三开记者会，批评涉案五款已经曝光，并且再一次点名卫福部长谢水元加食药署长吴秀梅就要下台。薛瑞元是不是跟代退老兵的心态一样，只要数馒头混日子？食药署署长，我们在礼拜一的记者会已经正式要求，应该要负起政治责任。为了补救，食药署宣布将会跨部会合作，以后若是有负责人登记地址同款的公司，经济部会把清单交予卫福部加强查核，同时还加强立管有涉案疑虑的化学物质，并且无限期禁止有染制苏丹红销售产品的境外制造商或者是出口商的输入。含有添加苏丹色素的产品，这些辣椒粉会无限期的禁止这些境外的制造厂或出口商的输入。吴秀梅强调，自三月七日开始，无论是边境处理食品，或者是澳市场，若被查到违反食安法、有毒，或者是含有害人体健康的物质，
为做参假或者是假冒的代志，会立即停止伊私立查验的申请，甚至是直接销毁。那到三月十二为止，苏丹红相关的违规产品总共下架加封存20万5000多公斤。记者综合报道。同齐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在东北季风有减弱，所以气温会略啊回升。咱台湾东部地区甲西部山区有38度，做回来看温度。今仔日透早的温度甲昨同款，受到东北季风甲辐射冷却的影响，气温原来是偏低。北台湾是12到14度，其他的所在是15到17度。日时在东北季风有较减弱，所以气温会略啊回升，上高是来到20到24度，也那中南部是23到26度。各地这早暗温差是真大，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加加注意。另外，伫个落雨的部分，今仔日水汽是有。较侪，东部地区甲西部山区有可能会落18度。好，可能嘛，因为是即个天气的关系，伫个台中有一个妇人，人进前塞车去载伊的查某囝，结果即个车才拄停好势，个规身躯拢袂支力，爬袂起来。加在伊的查某囝是赶紧去讨救兵，才甲即个妈妈送去到病院。医师是表示讲，可能最近即个天气变化是真大，这妇人人阁无食物件，毋则会凶凶乌暗去。一个妇人人规身躯无力，坐伫咧驾驶座，警察赶紧甲状况讲予救护人员知。小姐没有胸闷，然后突然晕眩。救护车随甲一个姓屈的妇人人送病院，也车顶两个查某囡仔带一下，警察赶紧安搭了后，甲因带返去警察局。温馨的画面，好温馨的，我也好想要女儿，来来坐坐坐坐。原来苏东是一个女性，载两个拄下课的查某囝，当要买点心来吃，不过车只歪边啊，社区的女性都无力，甚至头晕。两个查某囝随化救人，四边的店头家嘛协助报警察，才会呼救一个妇人人。啊，小朋友有拿手机报警，只是他没有办法说出他妈妈的在哪个地方了。我们只是告诉救护车说那个地址在哪边。一方面。请这个救护人员把他送往医院来做救治。那另一方面，通知家属哦。医生表示讲，最近温差大，唔那高血压、心血管疾病族群嘛爱提高警觉。那是讲要过期或是食食无正常的族群，嘛开始心血管甲血糖上过头低。主要就是会倦怠啦，吼，肌肉酸痛，吼啊，或者是全身抽搐，或者是肢体无力，吼啊，甚至是会晕厥。啊，这一种的话，有时候厉害的话会导致心率不整，而有一些生命的危险。医生佫讲，唔呐爱穿乌靴，食食爱正常，若发觉讲有头晕、无力的状况，必要时阵会当啉运动饮料补充电解质。若是无较好，就要赶紧去予医生看。记者台中报道。今仔日佮发生甚物款的大代志，咱做伙来关心报纸重点。自由时报，美国军事网站报道，根据2023年度国防授权法，已经启动对台湾的军事合作，尤其是美国的特种部队伫咧台湾部署，一直咧进行训练。中国时报，有一挂较细间的店头，逐个月若准卖米超过8万块，劳务有4万，就要纳营业税。这项规定已经17冬无改变，所以财政部即马是讲要配合物价指数来调整金价，物价有80万的业者会受到影响。联合报，民间团体希望讲，饲囡仔的这个请假会当较好存久，开放伊一天也是讲一点钟来做单位，而且这囡仔8岁之前拢有通申请。劳动部是表示讲，这款方式希望讲一摆请就爱伫5天以上，上紧伫今年的年底就会当来实施。另外，我们要来关心的是卫福部针对一岁囡仔荷兰籍太死亡的案件进行专案会议，因是要求这立法人民要暂停收出养囡仔的新个案，目前已经出养的要交予地方政府来加强防治。另外，伊嘛提出6点的建议，未来这囡仔若准有出养的需求，就要由这个地方政府来介入，年末的资格认定，甚至是防治的频率，甲退场的机制，拢要严。一岁查甫囡仔在等待出养期间，疑似林某虐待死亡。知情人士听信证实，原本是阿妈在饲，不过经济条件不好，只好出养。因为阿妈她实在没有经济能力可以再补办这个小孩，所以她早早就有想要这么做。
台湾每年平均有2200以上的日常，虽然安置，但过出用服务位置含够在定，流程要经过年半时间，要国家因来关心家庭继续联络，联络未到，出用定数都无法度继续。就算关心家庭委员，台湾只有1500个家用家庭实在不够。我觉得当计价不能单打独斗。全家人都要有那个相信力，在一个难关的时候，你会想到这一小孩，你会想到我们这个难关也不算什么。民间团体观察发现，使用家庭不够，中心到城市用家庭照顾者年岁拢超过50岁，少年家庭有意愿较少。台北市议员柯秀华提出质疑，台北市社会局正规定要安排访视员，访视对象是宁波。11月1日，宁波阁敲电话给访视员，表示有人确诊，请莫来。访视员无去，随去就出代志。儿童权益促进协会创会理事长王维军表示，这摆事件中央地方对儿童保护拢无够积极。零容忍，但是只沦为口号。儿虐的事情它是跨部会的，我希望从行政院中央这里能够成立一个跟儿少相关的一个专有的办公室。卫福部14日开专案会议，有6点结论，建议未来有出用必要，并将评估为合暂时安置加收用了后方式工作，全部交予民间团体执行。出用也明知评估家庭经济因素，超过3岁以下应该较严格规范宁波的资格条件，方式并类也建立无涉及退场机制。另外结合幼儿专职医师共同把关，这摆事件也暂停立法电明申请出用个案。发文给儿童福利联盟，我们会要求他要暂停新收出养儿童。那已经还在做媒合程序的县市政府，也要跟这样一个收出养的媒合机构，特别是儿福联盟这边要通力合作，一定要来加强访视。目前全国8个民间团体做受出用媒合机构，卫福部强调未来对各县地方政府公权力应该更加积极介入，加强方式，确保囡仔能得到好的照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来关心的是，美国众议院伫个3月13日通过法案，要求中国的二级跳动伫个半冬内要对 TikTok 来撤资，那无就会甲 TikTok 禁起来。有议员是烦恼这项禁令有可能是违反美国宪法保障的言论自由。中国外交部是跳出来批评讲，这项规定根本就会害到美国家己。众议院表决352票支持，65票反对，1票弃权，超过1/3限制通过，保护美国人免受外国对手控制应用程式侵害法案。这是美国第一摆透过立法的方式，对社群平台用全国性的禁令。投票表决进程，5名众议员提出反对意见。But the bill is written so broadly that the president could abuse that discretion and include other companies that aren't just social media companies. TikTok said its data is not accessible to China-based ByteDance employees. False. China-based employees routinely access this data, even unbeknownst to employees of TikTok USA.这法案顶礼拜得到众议院委员会一致通过，要要求直接跳动在180天内，要 TikTok 阿纳伯会禁止美国的苹果加 Google 应用程式商店提供 TikTok。法案过后，总统权力规定，那其他应用程式在一个被称为甲美国敌对国家的控制之下，都应将伊指定做对国家安全的威胁。这是分裂的华府政坛，两党真罕见意见共款的事情。中国外交部回应，虽然美国一直无找到 TikTok 威胁美国国家安全的证据，却没停止对伊的打压，佮批评美国无法度在公平竞争当中取得胜利，就用霸凌的行为。扰乱的是企业的正常经营活动，损害的是国际投资者对投资环境的信心，破坏的是正常的国际经贸秩序，最终必将反噬美国自身。确定代表共和党参选总统的川普反对这法案，伊讲禁止 TikTok 会予真侪少年人不满，而且无 TikTok 会予名气结果搁较大。法案下一步爱送到参议院表决，按过程度还未确定，因为参议院关键人士无需对一个有1.7亿美国用户的一门应用程式采取这类激烈行动。公司新闻邓伟金编译。再来看美国众议院司法委员会针对拜登秘密文件的这个报告，传特别检察官赫尔来出席4点外钟的听证会。拜登的年会甲基地，等到变作是议员之间门卫焦点。
My assessment in the report about the relevance of the president's memory was necessary and accurate and fair.司法部特别检察官赫尔昨日出现众议院司法委员会就拜登文件门的特检报告所举行的听证会，赫尔完成宣誓，即阵听开嘴就说明伊的工作是要判断拜登敢是调岗保留，还是公布国防自信。伊迄当时的纪律甲整体精神状态拢真重要，所以报告中才会出现善意纪律差的老人即句形容。也毋过民主共和两党议员煞将大概四点外钟的听证会变作总统大选。You understood when you made that decision, didn't you, Mr. Herr, that you would ignite a political firestorm with that language, didn't you? Congressman, politics played no part whatsoever in my investigative steps. But you understood nevertheless, didn't you, Mr. Herr? Mr. Herr, you cannot tell me you're so naive as to think your words would not have created a political firestorm. You understood.民主党议员小连刷质询的重点，拢是赫尔关系拜登基地的单位。真侪民主党人认为，年纪是拜登上大弱点，不利于竞选前景。那共和党议员是质询赫尔，安怎无起诉拜登？川普刷起红起诉啊 ！Biden and Trump should have been treated equally. They weren't, and that is the double standard that I think a lot of Americans are concerned about. I see.赫尔指出，川普的物件见效台会被起诉，是伫伊唔拿长几啊个月，几十几项物件，也搁加他钱，消费证据各讲白贼，妨碍司法公正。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路西亚反对派的领袖纳瓦尼的死因，即马是大家拢在议，而且伊死无偌久，伊的幕僚长福科夫就去互人攻击，伫个徛街外口，互人用钢锤啊甲攻击，身躯是全全伤，而且伊受到攻击之前，才拄甲媒体讲，这纳瓦尼的死和普京绝对有牵连。Because we know that Putin does not only kill people inside Russia, he also kills people outside Russia.回家公馆没多久就成为受害者，俄罗斯已经过身反对派领袖纳瓦尼的亲密朋友福科夫，昨日传出不明人士用钢锤攻击，身体真多所在受伤。纳瓦尼犯人在网络指出，福科夫拜日暗时在立陶宛徛街外口，被人钢化车窗喷出氯化钾了后，随即就被人用钢锤打，头、脚拢受伤，已经送去治疗。就在伊受攻击之前，才接受路透社专访，控诉纳瓦尼汹汹死亡，甲俄罗斯总统普京有真大关系。Historically, Putin is weak because his regime is not based on institutions, on any like solid base. Putin's legacy will be very bad.福科夫是纳瓦尼长期的支持者，不做也无调调，也不做纳瓦尼创立的反贪腐基金会主席。同款因为真侪摆批评普京，加做莫斯科当局眼中钉，主要因为政治打压都去国外。立陶宛外交部知影福科夫，被人攻击了表示真着惊，强调做这代志人一定要为犯罪行为付出代价。警方在追查凶手，目前也毋知影嫌犯的身份甲动机，是毋是甲俄国政府有关系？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瑞典是已开发的国家，因的囡仔，尤其是这移民家庭的囡仔，那阵惊歹路，因为是未成年犯罪，所以会罚真轻。有一挂黑道的利用这个囡仔去卖毒，甚至是杀人。那阵无法度帮助这移民甲当地社会来互动，这问题恐惊真难解决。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的这个主题区，看起来风景真水，真安静。但是走脚我一看，整头脚都是碎玻璃，公寓的门搁起有穿大甲密密麻麻。原来昨暝伫遮，才拄发生一件枪击案。事实上，瑞典最近这两年来治安恶化非常严重，黑道的帮派为着抢地盘，互相开枪小战，甚至是用炸弹甲厝炸甲碎糊糊。新闻一讲讲，拢是帮派暴力的消息。In the beginning, I didn't do it as much, and now it's just really escalated. Like almost every week, I'm covering these sort of things.让人更加烦恼的是，这暴力案件真多都是青少年所做的。根据瑞典的法律，未成年的少年囡仔若是犯罪，上悬敢若会判四年徒刑。所以黑道帮派就开始大量吸收青少年，尤其是外来移民的囡仔，和因来负责做一寡卖毒品甚至杀人的歹代志。Jag skulle säga att rekryteringen sker överallt. Den sker i tunnelbanan, den sker på biblioteket, den sker i centrum. Överallt där det finns barn och unga, där finns de också.
根据瑞典警方查到的资料，有差不多340个15岁到17岁的青少年手头有非法的武器，这个数字是10年前的8倍。瑞典的首相公开表示，要派军队来对付这些帮派跟囡仔兵。Svensk lagstiftning är inte utformad för gängkrig och barnsoldater。在瑞典郊区一个以移民为主的社区内，过来的爸爸把囡仔送来学踢卡球，而且在边仔顾条条，就是希望减少囡仔接触到帮派的机会。社工人员讲，其实这移民家庭嘛感觉真无奈。Det är många föräldrar som är väldigt väldigt oroliga. Det är många här som har rymt ifrån krig och liksom har trauman och så kommer de hit och liksom upplever nästan samma sak. Så det är verkligen sorgligt.专家指出，瑞典的外来移民拢集中住伫到外界隔离的社区，移民的囡仔以后嘛无机会找到啥物好头路，只会去互帮派利用。所以要安怎让移民会当融入于主流社会，可能才是解决这种移民囡仔兵问题上根本的方法。记者甘文恩编译。今仔日国际上要搁有啥物款的大代志，咱做回来看世界。莫西亚这礼拜就要选总统，乌克兰煞选在这个时阵，连续两天派无人机去碰莫西亚的炼油厂，造成莫西亚石油公司上大的一间炼油厂火烧。英国烦恼中国的影响力是愈来愈大，会影响到国家安全。政府正在考虑要限制一挂以公务身份入境的中国人民，避免有间谍走入去英国。联合国表示，海地上无有400万人是无米通食，而且因为黑道是愈来愈猖獗，这首都太子港即马是阁加10000多人有路无厝。目前无厝通徛的人数有36万，其中有一半全部拢是囡仔。另外，我们要来关心的是印尼雅加达北部的外海发生快艇冰船的意外，到达已经是第4天，有一个台湾人目前还阁找无，是继续来抢救。搜救人员伫个冰船附近的海域继续咧找人。根据即个驻印尼的即个资讯，即个意外是发生伫个3月11日的暗时。失踪的台湾人是印尼公司的员工，代表处已经甲台湾公司的代表来联络。根据了解，即只快艇是载32个人甲3个船员，那像就是因为风影上过大，唔才会冰船。有34人得救，目前是46岁的台湾人要找未到。过去这几天，这是因为海上无啥好，所以搜救暂停，昨昏已经恢复，所以海面甲水面即马是同时咧抢救。另外，咱要来关心的是金门甲厦门这个冰船的案件，双方超15届，目前犹阁无一个结果。中国是批评咱台湾唔在检讨，要求爱公布事实。另外，这上新的消息是今仔日透早6点外，有一只中国渔船伫个金门东埕岛底西洋边1.1里这个冰船，这个5个船员是跌落去海里，咱台湾海巡队是赶紧派船来协助救援。我要再度在这里表达非常高度的不舍跟高度的遗憾跟高度的哀悼。中国快艇冰船两死案经济无法度结束，海委会主委关佩玲13，搁一摆向家属会师内表达哀伤加遗憾，因为第一阶段协商15摆无共识，中国国台办要求两早公布真相。台湾方面还在于所谓的调查程序。来拖延问题解决，民进党当局只有正视问题、端正态度，断船事件的善后协商才能重启。针对双方有高度共识的部分，关票亮表示，包括抚慰金、遗体领回，唔忙尽速做人道抚慰。那无多个达成共识的真相救济，犹太司法厘清。立委观察，什么时阵会当进入后一阶段协商？你希望赶快谈的意思喽？人道优先的部分重新谈判。那今日海域发生有中国渔船越界，瞄到外海6海里，也方看到有中国大型的渔船弄入，所以因为风影大，无看到咱国海巡舰第一时间赶离，改用全程监控。官方人解释，有调派大型的船舰处理，不过有其他的处理任务在先，赶去现场的时阵。
中国渔船已经离开，根据统计，今年已经挂离349架外界渔船。隔天他往北航行到大潭外海的时候，是由桃园舰拦下支援驱离一艘，其中两艘脱手离开了。相对于海巡执法量能感是不足，官票人表示，今年有计高船29架承揽，也争取90个预算维修现有的船舰，继续修复海域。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台南市东部主委潘新团和两个身份人也滚啊甲拍，伊本人是较无要紧，无啥严重，也毋过伊的司机头壳着伤送病院。这两个嫌犯即马嘛已经主动向警方来投案，其中一个阁有黑道的背景，这个犯案的动机，警方是要阁来调查。玻璃一家门口口的电动栅栏规个变形，边啊轿车的挡风玻璃嘛，互喊出一个真大个鼻孔。这个意外是发生伫13早起9点外，民进党台南市东部主委潘新团含司机当要坐车出去的时阵，忽然间两个无熟识的查甫人提棍啊过来，看到因就拍。潘新团无明显的伤，但司机的头风拍着伤，送病院去治疗。两个年轻人过来了，莫名其妙。就是看我一直伫遐咧打球，要甲我拍。因为案发的地点就伫咧潘新团因家己经营的永春护理之家的门口，真敏感。警方接到通报了后，调查发现讲，这两个涉案的查甫人驶车到现场了后，一个提包搭开始供车，另外一个是和现场的观光的相拍。两个人伫作案了后，随人讲。目前本分局已查获该两名歹徒到案，积极厘清犯案动机。对方拍这件代志，潘新团是怎样假调，讲无熟悉两个嫌犯。涉案的两个嫌犯，第一早起10点外已经向警方来投案，其中一个人有帮派背景，警方正深入调查厘清犯案动机。记者综合报道。电钱到底敢要起咧？今麦这个审议会是要连续开会开四天。针对这个起价的问题，经济部长王美花是表示讲，目前还未定案，要唔过会来考虑到民生甲物价的问题。另外，这工商协进会是讲，咱 AI 的产业这用电会用较凶，所以呼吁政府都要定较案咧。经济部自十二开始连续四天开电价审议工作小组会议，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目前拢还未定案，也搁等待电价审议委员会讨论。严格展望2024年 ，AI 产业是大趋势，就惊讲会成做正电的怪兽。工商协进会希望政府爱正视 AI 用电的问题，考虑未来电力配置要安怎调整。那像这个 OpenAI 他们在做训练的阶段，因为资料量非常的大，然后需要运算的非常多，所以这个部分确实用电非常大。那台湾的部分比较偏向后端，相对上是量体是比较少的。四个电价是不是要起，平均会起偌济，民众甲企业拢真关心。要立委呼吁，唔通伫咧年底之前，连30年拢无调起的水钱也被底起。尽量伫今年年底卖起水价，会使袂？谢谢委员建议，对。我们会把委员的建议这个做参考。你可以努力吗？这方面可以努力，这是避免物价整个再上来嘛？是物价上涨就跟那个变了心的女朋友就回不来啊、哦。台资部长苏炳光今年也无被调起水费，但是立委认为，工业用电要起，民生用电也要起，对一般民众来讲，定是相当调起。如果你已经涨工业电价，其实就会影响到民生的这个就是消费者的指数了。那未来如果再涨民生电价，那就是等于对他们来讲就是双重涨价。王美花表示，经济部会优先争取政府补助，但是补助金额偌济也未定案，行政院也伫咧试算，严格会加照顾民生、平均物价等因素拢在考虑，尽量加调起的冲击降到上低。记者综合报道。一张10万块的元代台湾 ETF 0094股票最近是正热，所以真侪民众拢烧钱买来买。针对这款现象，元代是发出声明，呼吁这投资客一定要注意风险，也拿金管会也会拍算买来出手来管制。小资族想买理财，未少人会选择 ETF 当作投资的目标。像这个最近一张只要10万的元代台湾计贷高利息 ETF 0094，还未正式就市的造成轰动。在一开始申购了后，有惯性的假期风波甲高涨，短短两天已经募集5000亿。大多数的人都非常看好这一支，所以才会有这个 all in。
都是因为超低的限度当接手，佮结合巴菲特算过老酒价值的投资，加上特供的配色设计，意外引起大家抢入买。对此，原来道行发布声明，郭定清提醒投资人应该充分了解产品特性，评估自身风险承受能力，妥善规划个人财务决策。也毋过，玉山证券的开出第一枪，决定停止申购。据我所知，很多中南部甚至有很多阿公阿嬷，他们就解定存，哦，讲哎，这利息偌济，我嘛要夹。民众申购的这些人，他的配息，我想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只是本金的部分能不能持续的增长，就要看后续股市的变化。分析师表示，以往 ETF 募集规模拢是落地五六十亿，因过今年这波因为全球股市加 AI 带动的行情加价，和三月股东 ETF 销售有好成绩。面对台湾 ETF 规模短短一年增加超过1.5兆，金管会也要出手降温，多方面加强监理。年前更加是增订强化投信事业加基金销售机构管理，加网签公告行为助力规范等。有请那个业者要去充分揭露配息的来源的一个分配方式，他是跟某某投信公司合作，去要求说网红也要把这些资讯都抛出来。记者综合报道。中华三个车底啊过车路去，让车弄到，即马大姊甲小妹经过三礼拜的抢救，总算是传出好消息。中华秀团便医是表示讲，在家属甲大姊咧讲话时阵，伊会当耳目来回应，表示讲伊的状况有愈来愈好。也那即个小妹目前昏迷指数有原是三，所以继续咧抢救。医疗团队来到细胆，这个细汉姐姐面床边心情是真好，因为这个细汉姐姐已经醒过来啊。你只要听得懂，就眼睛眨两下来，一下一下，很棒哦，很棒哈、哦，够了，嘿，这样可以了哈。十岁姐姐唔来，当照医师的指示，甲目睭捏一下捏一下，佮当捏目睭表达意思，医师嘛测伊的反射反应，嘛是同款拢进步啊。好、哦，有没有？他指头有起来哈。哦这就是一些反射动作哈，有动作代表是一些进步的啊，这边比较差，这边就比较不明显。哎，也有，对，也有。对啊，呢，结果医疗团队是用积极来形容。顶个月日子，中华新港的西坛的三个基地啊，伫青港乡的建国路和美港公路口，和一个74岁无照驾驶的姓肖的老人赛车撞到，两个姊妹也是受重伤，有性命危险。经过要三礼拜的抢救，医疗团队和基地的高部13日起去探视，这才总算醒啊。他可以正确执行，就可以确定他是完全清醒的。目前干细胞已经做了第一剂哈，未来还有3剂的治疗，那是针对脑部的损伤。另外，人伫中基救治的妹妹病人讲，目前生命症状渐渐稳定，升压剂和胸腔管拢已经提掉，但所落来的重点，就伫要安怎家己的神经重建。给予适当的高氧治疗，也评估后续神经再生疗法的治疗可能。赶快怎么样？好起来。对，赶快好起来。还有呢？赶快回来跟我上课。去当中感到受到轻伤的丹娜迪亚家属讲，为了安全，即马拢是厝内人接送伊上课下课。这个意外发生了后，针对车祸的路口，公路局几摆去会勘，改善行程线、避河道和挖掘人行道这些设施。现在嘛，随核定美港公路的高计划工程，而且承诺国经费中央全部拢会纳钱。但家属讲，上希望的就是两姊妹啊，较紧来脱离性命危险。记者综合报道。好，咱祝福这对姐妹啊，会当赶紧传出好消息。另外，咱要来关心的是，伫228事件当中，和国民党政府欠款的律师唐德忠，到今也已经过身77年。唐德忠纪念协会是举办追思会，嘛设立台南头一个不计规矩的表示。台南头一个由国家人权博物馆设立不计遗址标识，即阵设点台南市中心的唐德忠纪念公园，顶头写着：“那一定还有罪人，那安尼我一个就够啊。”这是唐德忠的遗言。3月13日是唐德忠律师过身77周年，协会办追思纪念会，头摆有日本的市长到场来献花，嘛有真侪民众特别来感念伊守护台湾伟大的精神。为了真侪少年朋友挺身而出，啊牺牲家己。这种的精神是，不管是伫什么时代，拢是咱台湾人上最需要的。捌有朋友甲我讲，讲228是骗骗人的，我心内足愤慨的。已经参加这场是第3场啊，希望大家能知影228的事件是真的，唔是假的。因为于土事实，唐德忠的爸爸板井
得奖吼，伊出事的所在吼，而且板井家的家族吼，知影这个代志了了，真积极要来参与吼，啊，将伊的今年吼，来这个带40人的团体做伙来参加。汤镇长在2018年时，为何台南的治安，每处所有人以叛乱罪甲枪杀，即阵也是真侪人讲不出这段历史。现场发表看见汤镇长新册，毛德燕宣布走出汤镇长电影，即个月15日连年被报上的消息，汤镇长人看到汤镇长的勇气甲坚持正义的心。每一刻，咱拢在写历史，啊，咱敢会使记起汤镇长甲因老爸即个历史教训？如果还有下一次，台湾人应该怎么样决定自己的未来？我觉得这个是这个片子最想让大家知道。为了甲林环教育向下定金，几乎串联参汤镇长相关的林环历史场址，隆重设立个正义甲勇气之路的标示牌，提供大家走读历史场景，也希望大家听惜民主自由的价值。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高雄一座球场立德棒球场现在是正在修复，也不过最近所有居民跳出来反映说，这球场四口位置都很垃圾，甚至这钢筋也还生生，根本就不亲像是特别完工的感觉，烦恼这工程会拖沙。现在警方局实在表示说，这立德棒球场按算今年的5月就会完工，未来会真正是职业二军球员的培训场地。来到立地棒球场，外口停几台工程车，棒球场内面钢筋拢洗身啊，壁地嘛有足侪笔顺。立地棒球场一共50几年历史，当年拢在整修，市府伫旧年10月又搁进行修复工程。民众表示，过去捌入去看球赛，毋忙未来棒球场会当加办活动，但是无好好运用是真可惜。足久都有啊，我细汉时阵，读高中时阵就即个棒球场啊，啊是。我去看比赛，看一遍。吼，伊即几冬来拢无啥物活动，住伫遮附近尔，还是感觉讲遮若有发展，遐棒球场是足好个安尼。其实，立地棒球场伫日本时期就有，是高雄第一座棒球场。过去因为设备伤旧，无符合规定，落尾无办比赛，就渐渐稀微。干来提供学校的棒球队来训练。去年底，职棒大更雄英雄军是以高雄为主场。高雄市棒球委员会主委表示，遮若是作为培训二军球员也袂歹，毋忙未来会使继续办国际赛事。国青球员的培训是好的啊，是加分的啊，因为永嘉市已经无场地通好予单二军的一挂选手来培啊。内外野草皮的部分，还有防撞垫，包含室内空间的空调，也都在我们这一次的计划改善范围内。高雄鼎青湖的棒球场4月就要整修完成。文化局表示，立地棒球场整修的工程按算5月也会完工，未来正做三级棒球、社区棒球的训练，也提供二军球员的培训。记者张义辉、邱昭阳高雄报道。有一份一项研究经过公告，2040年全世界会有1200万人去治疗帕金森这个镜头。即马上新的研究阁讲，会去治疗帕金森的人，可能是和14种农药有关系。脚手一直拖，甲动作障碍是帕金森氏症患者的主要症状。这边起因是人体脑部有一组织多巴胺神经细胞退化所造成的。调病了后，体内无法度阁制造多巴胺，造成病患运动障碍。医学界到今也无法度确认帕金森氏症的成因。那四月份，特别在美国神经学会理工理事年会发表的研究报告指出，特定种类农药可能对大脑神经元造成帕金森氏症的产生。研究人员分析2100万份的医疗保险数据，发现有14种农药，甲美国洛基山脉、甲北美大平原地区，就着帕金森氏症的风险提悬有所关联。其中有草莓症、灵丹、甲草特症等3种农药的致病关联性上较强烈。目前欧盟甲英国禁用这3种农药。这份报告还未经过审查，也毋过已经提供医疗界甲研究人员新的研究方向。如果18年国际研究就指出，帕金森氏症
是目前病患增加上紧的一病之一。是属洛桑联邦理工学院针对巴金森氏患者出现幻觉的病症，研发出检测工具，实验将两支机器手骨放伫巴金森氏患者的头前甲后边，后边的机器手骨营造存在幻觉，也都是身躯后边亲像有人的效果。受试者透过耳机视镜干达看荧幕的图片，回答看到几个人照出会当检测受试者敢是有认知失调风险。They overestimate the number of people that they see.On a picture which is flashed on their screen. 这项研究检测170名巴金森氏患者，有69人出现幻觉的症状。研究也发现有存在幻觉的病患，更加会将图片内底的因素算较济。As there are no therapies for cognitive decline, in dementia at the moment.You have to start the therapy very early. 研究这个团队也够开发线顶版本，希望会当收集更加侪实验样本数，来知影巴金森氏症的奥秘。公司新闻刘秀芬编译。根据健保署的资料，全台湾有12%民众有慢性的腰椎病，这腰细腰椎的人是每到90000的人排全世界第一名。医师就提醒民众一定要定期检查，量早发现就会当量早治疗。民众一个一个排队，但要检查血糖、血压等等。今年三月的第二个礼拜四是世界腰椎日，卫福部彰化病院提早举办卫教活动，提醒民众要定期检查身体。咱健保都有足好个即个健康检查吼，啊，咱足简单的健康检查，基本上咱初步腰椎的功能就会当看会出来啊。1906年，其实就发现指数。49%尔，咱若有发现身体无好，腰椎无好，就是要配合医生。咱腰椎食咸嘛唔好，止疼药嘛唔好，对我讲吼，绝对不用食偏方诶。根据卫福部的资料统计，台湾大约有12%的人有腰椎病，所以腰椎的人口将近90000人，排世界头名。慢性腰椎病无明显的征兆，不少人发现的时阵拢已经上班了。医师提醒讲，高风险族群要特别注意。有一寡是有家族史，哦，阮爸爸妈妈、阮阿公阿嬷，啊，另外当然我们讲说成人有一些三高的族群，哦，高血压、高血糖跟高血脂，当然对腰椎来讲有一寡痛风，哦，有一寡结石。哦，这嘛有可能会伤到腰椎吼。医师表示，现代人因为食习惯性关系，亲像较重口味、食食加工食品等等，和国内腰椎病患者有愈来愈少年的趋势。呼吁民众爱定期做健康检查，量早发现，量早治疗，治疗效果嘛会较好。记者杨淑晴，彰化报道。拢讲行行出状元，伫英国的 London Tower 有一个人是专门咧照顾英国王室的守护神，也就是乌鸦。伊是历史上第六个负责人，为着要照顾这群乌鸦，伊要搁爱上一挂专门的训练课。唔能就是这个守护伫咧摩菲纳良，56岁钱德勒是伦敦塔新上任的乌鸦大师。普通时的工作就是带皇家军卫军仪仗卫士团，饲加照顾这挂伦敦塔守护神。The legend of the Ravens here at the Tower states quite clearly: if the Ravens leave the Tower, a disaster will befall the monarch, and the kingdom will fall. 多阿守护英国君主的传世奇环已经唔再是当时开始的。听讲17世纪的国王查理二世是第一位正式下令伦敦塔要甲多阿留落来君主。根据传说，伦敦塔乌鸦的数量将维持伫咧6只。听讲即挂多阿会飞走，所以因的毛拢有修剪过。守护团也加饲几只。准备，钱德勒伫咧海军陆战队服役24年，已经被派驻海外，退职了派驻伦敦塔，是史上第六位多亚大使。一贯性上课训练，知影安怎照顾鸟啊。They're probably one of the most intelligent animals there are. Absolutely fabulous. Sometimes here, too clever for their own good. But yeah, for me, that's the attraction of them. 定了解这款多亚到底，钱德勒发现每一只鸟啊拢有伊的个性。因为瓦罐人类也真无客气地甲游客是要赶走，未输敢那一个漆黑囡仔感官真热，定定做出一寡互你真意外的代志。严古也和钱德勒伫咧上班的时阵较有代志做。公司新闻张秀芬编译。今仔日天气到底是如何咧？天气玻璃仔带大家做回来了解。北部地区12度到24度，
中部地区14度到23度，南部地区是15度到26度，东部地区是14度到22度，外岛地区10度到21度。以上就是这节台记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